我们把那个角色换成亲戚的名字。亲戚那玩法呢？一样。玩法呢？一样。名称不一样。就名称不一样。就换个马桶盖嘛。对对对。换汤不换药。换汤不换药。所以狼王变成大恶婆婆。对对。然后狼人就是恶婆婆。明白了。然后祖先就是预言家。嗯。然后大姨妈是女巫，因为她可以撒东西。撒金血。撒金水啊什么的。然后三叔公是猎人。我是祖先。而且你知道我查谁吗？我查木星。为什么要查他？因为他太会咦嗯嗯哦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我要跳吗？你们觉得我该跳吗？他最爱这样演了，就是因为看不清楚他，所以我一定要查他。他就是个 bad girl， 我才是真正的祖先。我昨晚托梦我托梦了郑英，郑英人托梦了给我。哎，这个好难讲。我查了他，他是个 good man。我是祖先，请如果你是好人的话，请认真看着我。我不会没事乱跳，所以我敢跳，就代表我很确定我真的是祖先。所以我待会可能会带走那个二号，我觉得他应该是坏婆婆。过。怎么听不懂啊？哇，所以。这把有三个祖先，等一下可能还有祖先。三个公孙呢？好，怎么会玩成这样？我只笔记得那样搞混呢。我才是祖先呢。太多祖先了，闹，这扫墓很忙哎。怎么抿出每个角色的身份？好人怎么抿出？面具真的很多，真的，一睁眼。神狼全部指出来，好强哦！所以有些人说我不可能会相信，怎么可以抿出神或抿出狼？真的，真的就有这样的人，那个真的很。哎，我之前遇过一个更厉害的，我很早一开始也是用那个语音玩，就是那个 APP， 然后真的我遇过一个，算是我遇过最厉害的大神，他就是一个。讲话很平的人，然后他就说：“好，那现在大家开始发言嘛。”他说：“我听一下。”就这一轮发言完才第一天哦、喔。有些人可能只是说：“哎，我不知道哎，再看一下过。”结果他竟然可以说：“好啦，这边出一狼，你是狼，你是狼，全中，而且每一局都是。”然后我就整个在手机前面吓傻，想说怎么可能？游戏玩具的后台。